起来，先来拿个快递，也是快递站的熟人了。回来赶紧化个妆，这个新买的泡泡面膜还挺好用的，这个气垫感觉也挺水润的。刚刚剪了个刘海，结果手一抖剪太短了，我也是没招了。准备出发啦，约好了跟朋友一起吃饭。上车啦，上车啦！今天天气特别好。到啦，就是这家浔阳渔村。之前有朋友推荐，今天有空来尝尝。藏在南昌市区里的世外桃源，占地8000平，跟五 A 景区一样。现在去点菜喽。他们家都是明档厨房，看菜点菜的形式，菜的种类也超级多，还有一个超大渔船。包厢特别多，跟室友同事团建都很合适。等待上菜中，看看我的今日穿搭，是不是很明媚感的一套？点了很多招牌菜，超级期待。上菜啦，看着就非常有食欲。这个葱香白鱼是非遗特色菜，鲜美的鱼肉吸满葱油，口感嫩滑，一点腥味都没有，不是很辣，适合全家人一起吃。洋厨辣椒炒肉就是地道江西味，肉扁的香香的，汤汁拌饭我能炫2大碗。这个是稻田小闸蟹，裹着蒜蓉炸的脆脆的，壳都不用吐，一口一个超解馋。丰城土牛肉猛火炒出来的，肉嚼着很实在，香辣过瘾，爱吃辣的闭眼冲，真的超级下饭。手工藕丸娃娃菜砂锅，口感软软的，藕丸糯叽叽的，吃多了辣菜吃这个超舒服。整体吃下来菜品都很不错，老少皆宜，推荐聚餐来。等到晚上水上的灯全都亮起来，氛围感直接拉满。吃完饭还能去逛独一份的鱼文化博物馆，可以爬上大船拍拍照，好多场景都好出片。船底下还有少见的鸭嘴鱼，晚上有免费的歌舞表演可以看，价格也不贵，本地人总来南昌玩，一定要试试。回家赶紧来卸妆喽。来拆一下快递，买了好多跳舞穿的衣服，这件是个大露背，跳舞就穿得很凉快，还有这种宽宽松松的裤子。边追剧边捡火视频。好啦，那这期 vlog 就结束啦，下期见。